今天是2022年的8月16号，索尼会员又增加了一批新游戏，这是今年添加了第3批游戏了。和各位分享一下这3批游戏有哪些知名的大作，哪些是我想要玩的。现在这个界面是123档会员的全部游戏，截止到目前，而且是按照最新的入库顺序来排序的。具体进入方法我会在另外一个视频和各位分享。前三行的游戏是8月16号新添加的，我比较感兴趣的是《如龙零》，这是个 PS4 版的游戏，之前我还想买来着，我看到的价格一直是99港币。我玩过这个游戏的试玩版，很不错，我比较喜欢它里面的风格。这游戏没有 PS5 版，在 PS5 上也是 1080p 60帧，但是感觉不错。这个游戏叫《地铁离去》，也是老游戏了，它有 PS5 版，是第一人称射击游戏，你们看这个效果还是很不错的。我在 PC 上玩过他之前的几个作品，说实话有点晕，是我个人原因啊。这个叫《黎明杀机》，它不是《直到黎明》啊，这应该是网游。还有一个游戏叫《直到黎明》，那是 PS 上的独占游戏，在一档会员的精选集里。这个叫《飞向月球》吧，是一个科幻类的游戏，有 PS5 版。这个是《如龙集》，也是 PS4 版。下面还有一个《如龙集2》。游玩顺序是先玩零，再玩极，再玩极二。这三个游戏好像都是 1080p 60帧。这游戏是育碧的，据说也不错。这叫《圣剑传说》，有简体、繁体和韩语。旁边这个是日英文版。前三排是今天8月16号新添加到二档会员库的游戏，二档会员都可以玩。下面这一行，《如龙七》滑板，还有这两个游戏是8月初一档会员新添加的游戏。这个如龙七开始换主角了，之前是同生一马，现在这小伙子叫春日一番，风格是差不多的，我比较喜欢他们那种镜头感。然后再往下走，这是今年7月19号吧新添加的游戏，主要是猫，这是个新游戏，还有一个就是最终幻想七重制版，最关键的是它还包含了一个优惠的 DLC， 之前分享过。下面还有一堆刺客信条，说实话不是很喜欢这类的游戏，先跳过吧。然后再往下走，这里面还包含了很多三档会员的游戏啊。如果不知道玩什么，可以通过这个方法来找游戏，先进入会员，这个叫精选游戏的。这一行是经常变化的，那目前来说他推荐的是猫，还有最终幻想七，这几个是不同的版本啊，其实是一个游戏。这个黑蜘蛛是比较推荐的，英灵殿可以试一下，恶魔之魂可以试一下。这个红蜘蛛在 PS5 上是 4K30 帧的，建议先体验那个黑蜘蛛是 4K60 帧，而且还是带光追的。如果你有高刷显示器或者电视，可以打开 4K120。 死亡回归可以尝试一下，这是第一人称射击游戏。真人快打11也可以尝试一下，小孩子很喜欢，但是有点血腥暴力，但是游戏还有打击感还是不错的。地平线一代黎明曙光也可以尝试一下。现在各位看到的是二档会员库，这些是刚才介绍的那几个新游戏，然后这一批是上个月的游戏，然后再往下边这一批像《幻影大镖客》、《2K22》、还有《对马岛之鬼》，这些都是6月份的二档会员游戏，首批入库的游戏，下面还有好多就不一一列举了。